Hello， 大家好，我是冠军。2016年香港立法会选举刚刚结束，结果反映了雨伞运动2年后选民求新求变的态度。我们来看看选举情况。首先，今年的投票率创下新高，大约有220万，也就是58%的选民参加投票。这是自从1991年香港立法会首次直选以来，投票率最高的一次，还出现了这样的盛况。有多个投票点在晚上仍有大批民众大排长龙等待投票，甚至有投票点在晚上10点半投票时间结束时，还有超过1000人排队，最后呢到凌晨2点半才完成投票。这样的高投票率对亲民主阵营有利，选举结果民主阵营夺得30席，比起上届27席增加3席，守住1/3关键少数否决权。香港立法会选举共有70个席位，其中只有一半，也就是35个席位是直选出来的。选举结果，非建制派，也就是泛民主派及本土派，共有19位脱颖而出，其中泛民主派16人，本土派3人，整体较上届多出1席。而建制派立场较亲北京的，则有16席，比上届减少1席。香港中文大学政治与行政学系副教授马跃认为，这次选举是世代交替，部分老将呢已经无法吸引选票，让一些有理念的抗争青年取得好成绩当选。同系讲师蔡子强也表示，雨伞运动后，选民希望有新的政治面孔进入议会。时事评论员程翔则强调，选举结果让泛民能够保住否决权，这是最重要的事情。没有否决权的话，中共将会为所欲为。选举结果也引起国际媒体关注，包括 BBC、CNN、卫报、金融时报等，焦点都落在多名年轻人当选以及香港反共自觉的声音上。例如，雨伞运动学生领袖之一，年仅23岁的香港众志罗冠聪，首次参选就获得超过5万票，以选区第2高票当选，成为立法会史上最年轻的议员，也成为外媒的焦点人物。罗冠聪高兴之余，直说这是个奇迹，认为当选者有年轻化的趋势，是因为有很多选民希望议会有新的方向。他说，这对于未来议会更贴近年轻人，或者与社会接轨的政治生态有关。未来进入议会，他表示与任何提倡自觉与坚守民主价值的议员都有合作空间。不过这届选举最受瞩目的还是首次参选就得到8万多票的票王朱凯廸。他坚持香港民主自觉，早年就投身反高铁、保卫菜园村等社会运动，而在雨伞运动之后，他就决定参选立法会。他认为社会运动要超越族群仇恨，把所有有理想的人连结在一起。同时民主不该只是投票民主，还要建立在地的自主经济力量，包括发展社区经济、传媒、教育、社区照顾、交通等。看起来一切都一帆风顺，对吧？但其实朱凯廸在竞选过程中就多次遭到恐吓、跟踪或暴力威胁。从当选之后情况是更加严重。朱凯廸和家人收到死亡威胁，让他们再也不敢回到家里。其實我係同我嘅屋企人都一路冇返到屋企度瞓㗎啦。我哋而家係有家歸不得。9月8日，朱凯廸决定报警求助。朱凯廸指出，这些事件并不是黑帮寻仇，而是既得利益者对挑战者的反扑。他认为，如果一個得到84121票嘅新界西嘅當選立法會議員，居然係有家歸不得，居然係因為我嘅政見而受到死亡嘅威脅，我諗我哋嘅法治真係可以話蕩然無存。他也強調，我一定要以身作則，保障香港人的言論自由、發表政見的自由，不會因為暴力威脅就退縮，這是我對香港人的承諾。而提到太太和小女兒時，朱凱廸多次落淚。希望佢明白，佢嘅爸爸唔係為咗自己，係為咗我哋香港嘅未來。你嘅爸爸一定唔會怕嗰啲惡勢力。所以，到底是誰在暴力威脅朱凱廸呢？我想想这答案应该蛮明显的吧？只是在香港共产党是透过类似香港青年关爱协会、爱护香港力量、爱港之声等中共外围组织和一些当地黑社会分子在运作各种暴力行为。如果不是很理解的话看看台湾的爱国同心会，大概就知道了吧。
而这些香港黑帮团体背后，就是亲共的香港特首梁振英与他的 boss 江泽民，透过黑道手法来威胁恐吓民主阵营。事实上，香港的局势也牵涉到北京习近平与江泽民的政治博弈。近期习近平多次透过各种方式打击梁振英，支持另外一位将出来参选特首的候选人，香港财政司司长曾俊华。接下来，香港局势会如何发展，值得我们持续关注。